我觉得容易口干舌燥。如果你常觉得口干舌燥的话，你可能是常用嘴巴呼吸的习惯。那怎么样去避免你用嘴巴呼吸呢？你可以做训练舌头跟嘴唇肌肉的动作。第一个呢是这样，这个弹舌头的动作。第二个呢是这个啵啵啵的动作。第三个呢就是让舌头绕着嘴唇转。像这样子，这3个动作每个动作可以练50到100次，训练你把嘴巴闭起来的肌肉，看看这样会不会比较好。训练完之后呢，有一个小测试，你可以试试看。你可以含一口水在嘴巴里面走路看看。那如果这个时候你还是觉得鼻塞，觉得含水走路很辛苦，可能你有鼻塞的问题，可能要找耳鼻喉科医师看一下，是不是因为鼻塞的问题造成你不能用嘴巴呼吸了。追踪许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